大聲到我聽到。經驗值每日都會增加，對準心中絕不心急到達，最怕有人後悔冇出發。出發決定以後每日過關，可以今世不再多種被單。發覺沿途裏有人望我可分擔，不需解釋，獨有意義搏今晚。我試過說要放棄，那你過去幾多？想當初是怎麼開始對正那把火？請不要放過，也沒有分對與錯。如實現夢想的方法，就是做到今次獨增加。即管走後座，找不到退路。我信你會明白這首歌給的勸告，無謂發夢夢想到老。目標都總會偏差，值得心急到達，最怕有人後悔冇出發。keep 住掙扎，用歌詞表達內心嘅諗法，接受批評之餘，仲要堅持自己嘅風格。靈感嘅來源係日常生活，不斷去觀察。運動可以舒壓，但我更享受用音樂抒發。唔知轉左定轉右，卡住喺個十字路口。向左走，向右走，朋友都可能成為對手。潑冷水都要接受，越早冇回頭路走。拎得起放得低，唔係做人就做狗。做緊中意嘅事，人生先會有尊嚴同趣味。經歷太多，反而令我哋內心太多顧忌。自己自卑，保持距離，點都唔做人隻棋。每次我猶豫不決，都會用呢首歌鼓勵自己。